围豆甲桥啊，围豆啊，这小葵啊，吼，袂歹袂歹。迄像迄镜头啊，才长着讲会当挂哩。哎呀，足油的较好。啊，迄个做小葵，而且就是围豆吼。啊，内阁有桥啊，桥啊，长长的迄种的，很好圆形的像球的。小葵跟茄子哦，耐旱。小葵跟茄子耐旱哦。哦，你看这火龙果爬上那个芒果树了，啊，厉害呀！哦，种在树仔边啊，种在树仔边，好用果伊家己就爬起哩啊。哦，种在树仔边，人好用果自然就蛇栓起哩啊。哦，栓到规个树仔拢好用果啦。啊，你迄个倒地果落去拉，倒地果落去拉歹包啦，歹包迄个房啊。那火龙果到个栓，哦，好用果才厉害啊。好用果好厉害。只要有树啊，伊就栓起啊。